大家好，又到了频道不比正经电影的时刻了。今天为大家带来一部《我的世界》冰箱版的电影《爱、死亡和机器人》第一季的第16集《冰河世纪》。普通情侣男女主角是一对很普通的同居男女，他们的出租屋内摆有一台房东留下来的老冰箱，但是由于型号太老了，再加上使用年限实在是太长了，打开之后就发现上面结了很大的一坨冰。这种冰块又费电又占位子，实在是很让人头痛的事情。女主让男主赶紧来喝酒，来庆祝他们新生活的开始。男主随手从那冰块上抠了一小块下来，丢入了自己的红酒杯中，还没喝一口，他就发现这冰块真的是很奇怪了。女主从旁边不知道哪里摸出来了一个放大镜，拿放大镜一照，于是发现冰块里竟然有一只猛犸象，而且它身上布满了长毛。这一切都表示这冰块绝对不是什么正儿八经的冰块。于是艺高人胆大的女主决定敲开整个冰块，抠开表面一层之后，眼前的这幕让男女主吓到差点失禁。这冰箱里竟然有一个缩小版的人类文明，但是整个画风都很像是权力游戏那种中世纪画风。明明是中世纪，为什么会有参与战争的猛犸象呢？原来冰箱内的这个缩小版人类世界推演速度很快，几分钟就能跨越一个世界。他俩找到猛犸象也不过才过了10几分钟而已。男女主也是做了非常秀的一波操作，他们将猛犸象的尸体丢入了花盆之中。10分钟之后，男女主再次回来看冰箱的时候，就发现冰箱里的世界早就已经进入工业革命时代了。男女主就在这里观望他们进入现代社会，而且里面的人还吐槽他俩这个大脸盘子摆在这里太蠢了。就在这个时候，突然发生了一场爆炸，把他们两个吓得差点失禁。这还没咋地，原来是冰箱里的小人开始爆发核战争。男主表示干淋凉，怎么可能会有这么荒唐的事情？冰箱里面竟然会爆发核战争？女主则表示我们也不能干什么，不如就眼不见为净。于是俩人就开始吃喝快活，不再理会冰箱里的世界了。大概过了1个小时之后，两个人再次打开冰箱门，才惊喜地发现里面的小人已经进入了未来世界。随着城市里的建筑越来越高端大气上档次的时候，突然一团光芒从冰箱里飞跃出来，绕了男女主几周之后回到冰箱，就这样戛然消失了。可能这就是宇宙的终止吧。男女主很显然看戏没够，但是他们也只能早睡早起。第二天清晨，他们醒来时，发现冰箱里的世界又开始了新的纪元。猿类和恐龙在场地上厮杀，冰箱里的世界又再次循环轮回起来。故事到这里也就结束了。脑洞不得不说相当牛皮了，而且特效也做得如此细节。频道看到这里不禁有个大胆的想法，我们的世界会不会就是这个冰箱中的小世界呢？好了，本期节目就到这里了。想看更多精彩电影解说，不要忘记订阅频道哦。想看完整电影的小伙伴，在公众号调侃频道搜索片名就可以了哦。